现在黑店生意不好做，既然我们选择了江湖，那就要按规矩拿投名状。嘿，这是后悔了。毕达哥拉斯曾经说，走着让后悔见鬼去吧。 No, 大号虽然是个 loser， 但他也是个 dancer， 作为一个没有名的 actor， 升堂这点规矩他还是懂的。老板撇下我们四个跑路了，只留下这么一个坛子。都说这是他发家的秘籍，我们也要发。做满一百件坏事，我们才能进坏人圈，进了坏人圈才能过纸醉金迷的日子，才能实现我们最终的梦想。大号，抽吧。什么是好人？就是被坏人欺负的。什么是坏人？就是经常欺负好人的。为什么好人要做坏事呢？因为坏人从来不做好事。见我女王，出来的可见我女王，听见没有？不叫臭死你。自从我们搞了这个 part time，天使都能变成无赖，对吧，大伙？别问我，我是一个被社会磨去棱角的人。来，给你翻。不许动，把我扣！明了，王大号，张永新，沈梦辰。Hey man, how do you do？ 北浩 ，I'm 剑刺，干嘛的 ？I'm 海边。海边干嘛的？留学没拿到绿卡的叫海归，没拿到学位的叫海带，我这种去游学的叫海变。你干嘛的？我是一个理论刚于实践、怀才不遇的小人物。小人物，小人物。我是一个被社会磨去棱角的人，什么都不知道，什么都不知道。你呢？你干嘛的呀？装，继续装。马栏山英明神武文成武的大慈大悲的第三任总捕头石老三。你们不认识吗？哦，原来你就是那个闻名遐迩、臭名昭著的三叔。哎 ，Uncle Three。Yes。我说你们一个个年纪轻轻的，安安稳稳的日子不过，到江湖来当洞察儿。没有，没有啊？那这帮人干嘛呢？叽叽喳喳的。快乐女生。快乐女生。我刚刚趴在窗户上，挨个听得真真的，三秒一哼。全是去快男，你们这些个红男绿女，到哪玩现场不好，非得跟这儿 rock and roll。头上戴个道具就以为自己是蜡笔小新了是吧？让家长来把你们都带走。等你个三，等我死。三儿，三儿，三儿是你叫的吗？娘，娘你怎么来了？三儿，乔丹，听说这儿成立了一个健身房，我就带你们过来，我们运动运动。以后你们谁再开健身房，我就让他胃溃疡。三叔说什么呢？什么烤全羊、溜肥肠、盖厨房、开深夜食堂。你们这是个红男绿女啊，花前月下不呆，非跑这么个地儿嗨，看什么看？嗯，同一个道具带两遍，你们组有多抠啊？把头低一样，叫你们家长来领人。三儿，娘，怎么又是你们俩呀？说是跳广场舞，我就带你乔大爷来了。我的娘啊，你成天跟乔大爷腻在一起，就不怕街坊邻居风言风语啊？疯好啊，再不疯狂就老了。红萝卜蹲，红萝卜蹲，红萝卜蹲完白萝卜蹲，白萝卜蹲，白萝卜蹲，白萝卜蹲完红萝卜蹲，红萝卜蹲，红萝卜蹲，红萝卜蹲完白萝卜蹲，白萝卜蹲，白萝卜蹲，白萝卜蹲完红萝卜蹲。停！你们以后谁再开食堂，我就让他烂串肠。散了，散了。三叔这是咋了？
什么五花肉、石花汤，那家本来就很装。开进老院，装假发画，五个鸡蛋，爬草了。庄稼五更，下家跟不跟？家五，我跟。封印。我娘不在吗？不在。光天化日聚众赌博啊！你们胆子挺大呀！嗯哼。爹，爹，三儿子，爹你没死啊？当年我偷的年龄胶卷卖给了家道一屋的娘，我就刻得铺金。我想一年几年为你跟你娘过上幸福的生活，没想到我赢了好多钱，我赢了好多钱呢。直到有一天，我把所有的钱都输过之后，我才觉得你跟你娘对我是多么的重要啊！爹，你怎么不给我剩点啊？桌上还有一点。我发誓，让我再赌一把，我以后再也不赌了。开牌！爹，爹，爹，爹！大家已经看到了吧？像这种涉黄、涉赌、涉黑的人，对这个社会和家庭造成的危害是巨大的，就连我们这样的江湖人士都无法容忍。所以，我们要拒绝黄，拒绝赌，拒绝黄赌毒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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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拒绝黄，拒绝赌，拒绝黄赌毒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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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拒绝黄，拒绝赌，拒绝黄赌毒，拒绝黄赌毒。